说回来，这丫头也是命苦，7岁就被爹娘送去王家当童养媳，错磨到这份上，苦啥苦？爹娘不要的丧门星，又招来这3年大旱。朕在良，乱葬岗，停。啥玩意儿在响？我说停。是那死丫头，她刚才说话了。放屁！死人哪会说话？还阳了，这灾星还阳了！什么诈尸？你俩把一个活人裹进席子扔了半个月，不给一口水。我要不是装死装晕，早成你嘴里那句该埋的尸首了。你到底是人是鬼？是要吃饭要活命的人。倒是你俩，大清早谋财害命，就不怕遭报应？报应？你个灾星，克主克家招来大旱，你才是报应。是吗？那你倒是再往前一步试试。命也太硬了，阎王爷都不肯收。阎王爷不收是嫌你俩晦气，我是饿晕了，不是饿死了。你们的眼睛跟脑子一样，饿糊涂了。今天谁敢往我身上动一根指头，来日这笔账我一笔一笔跟他讨回来。先找口吃的，不然穿越头一天就得真交代在这儿。他怎么跟着一块儿穿过来了？叫小桶，专业毒蛇，兼职救命。一个会说话的手机，还带外挂。先别急，先跟我交个底。我这具身子到底什么来路？当马都7岁送去王家的童养媳，人称灾星。还有你兜里就剩这3文，再不买东西吃，天一黑准饿死。宿主，认清现实吧。现实我认，可这灾星的命我不认。既是变电，怎么个买法？就这3文。这叫额度，随你声望涨。帮的人越多，名头越响，额度越高，能买的越金贵。当天的额度，当天花完就没，第2天按你声望重置，攒不住。辣椒耐旱耐贫，好活产量高，能调味能驱寒，还能换粮换钱。在这饥荒年月，一口辣能续命，更能翻身。就它了。3文钱买袋草籽。宿主，你真饿糊涂了吧？这玩意儿能顶饿？娘哎！他凭空变出东西了，妖法了！回去禀报李正，就说灾星诈尸，还会妖法。宿主，你饿得站都站不稳，揣袋种子是打算啃？种子不能啃，可它能让我在这村子里站住脚，活下去。行吧，我信你个邪！瞧见没？家家断粮，户户等死。这地方神仙来了都摇头。神仙不来，我来。小桶，记住了，从今天起，这个村子一个人都不许饿死，1袋不够就种1地，1地不够就种满这北境。宿主，你这眼神怎么有点吓人啊？就啃草根？宿主，你这身子骨够呛。手里就3文换的1袋种子，不啃草根，还能啃西北风。撑住，先回村。哟，这不是死人回来了？王二狗跑回来说你诈尸，我还当他下魔怔了。灾星就是灾星，命硬的连阎王爷都不肯收啊！孙老四，你认识我？我记得你家婆娘上个月得了痢疾，上吐下泻，你找村东头神婆求了3回符水，喝下去不但没见好，反倒一天比一天拉得凶，人都快脱了形。你怎么知道我家的事儿？符水治不好拉肚子，那玩意儿就是生水兑香灰，越喝人走得越快。想让他活，回去把水烧开了再喝，碗筷单另洗，别沾生水。信我，3天见好；信神婆，3天出殡。他这话好像在理。孙家婆娘喝了3回符水，可不就越来越糟？让开，我赶时间，没工夫陪一个连媳妇儿病都治不明白的人站这吹冷风。李正发了话，你家那口子灾星已经死了，埋都埋了，这份酒粮就该匀出来充公。王六，你这话说的可真早。我这不是好端端的站在你面前吗？晦气，死没死透两说。这粮李正点了名要充公的，几时轮到你开口？这粮也是我的，赈灾粮按人头发，1人1份。我王家童养媳的名分还记在村册子上，白纸黑字。你凭什么拿？我是奉李正的命。李正的命？那我倒想问问，李正让你把全村的赈灾粮都这么挨家挨户的匀出去，是匀到哪儿去了？是匀进了朝廷的赈灾册子里，还是匀进了你们几个的裤腰带里？怪不得，我就说这粮咋一次比一次少。放屁！这是李正的差事，也是你个灾种能问的。放下！王六，
你上个月从我家也匀走了3升，还有我家上回该发5升，到手就剩2升不到。你等着，小满啊，你没事就好，没事就好。这米我拿走了，往后我自己的口粮自己挣，用不着你们操心，也别再替我匀给别人。那是谁家的娃？村逃荒过来的，爹娘半道上都饿死了，就剩这么个小的，一路逃到咱村了。我看也熬不过这个冬天喽。叮咚，检测到宿主心率异常。闭嘴！宿主，我提前说一句啊，咱这额度是真不多，可以养起白吃饭的。吃吗？有我一口吃的，就饿不着你。3岁怎么了？会长大。走了，回家。娘，你叫啥名儿？没名儿，那往后得把这脸蛋喂圆了，就叫团团吧。宿主，大雪封着地，你就垒个土坯堆，买点草籽，真能长出来。这叫暖床育苗，底下沤肥生热，上头覆土保温，比露天暖上10来度，出苗快着呢。出苗了。宿主，你这几天打脸恶霸救济孤儿，声望涨了不少，额度从3文涨到10文了。额度是每天能花的上限。聪明，当天能分几环花，花完就没，第2天再按声望重置。光靠你一张嘴打脸，可攒不快。趁热暖身子。小桶，实话说，就我一个，加个团团。我早说了吧，宿主，你缺的从来不是种子，是壮劳力。这位姑娘，在下路过，几日没能进水，讨口水喝，成吗？天底下没有白吃的饭，想吃饱，先把我屋后那半亩黄地刨松了，留不留？你让我刨地？对啊，怎么读书人的手金贵，拿不动锄头？北境大旱3年，寸草不生，这个女人的屋里怎么会有活着的作物？这些种子从哪儿来？她又是什么来路？会不会和我查的赈灾案有关？好，多谢姑娘收留。爽快！我叫林小满，你呢？沈燕。行，沈燕，工钱管饭，另算铜板，绝不拖欠。进了我这门，你出力气，我管发家，让这村里的人往后都能吃上饭。这买卖亏不亏？不亏。娘，这个是谁啊？团团，他是来干活的短工，是给娘干活的爹爹。团团，不许呼叫，他是来干活的短工。短工爹爹。李小满，你个灾星还没死绝，倒又收了个外来的丧门娃，是嫌自己身上的霉运不够重？滚远点，别把晦气沾咱村。对一个娃娃也下得去手，回去吧。这一手扣腕卸力，利落的半点不像个读书人，白来的壮劳力，不用白不用。你这占便宜的性子真是一点没变。莫大哥，殿下他在刨地。我什么都没看见。短工爹爹，吃饭啦！短工爹爹，起啦！娘说日头要晒屁股啦！来了。快点快点！我娘说了，日头晒屁股是要扣饭的。今天的活儿，把这肥挑到屋后地里去。育苗的暖床要续，开春种地也用得上。死了啊！这本子要是传回京里，你我还有殿下都别想活着见太傅。3年大旱，寸草不生，他这些种子究竟从哪儿来？喝口水，尝尝这个，我新得的。你出了一身汗，开胃。短工爹爹，你的脸咋红的跟猴屁股似的？不辣。短工爹爹哭啦！我没哭。哭啦！爹爹是被辣哭的。团团，别笑话你爹，一个大男人被一口剁椒辣成这样，还派嘴硬说不辣。沈燕，你可真行。不辣。不辣，喝水吧您，慢点喝。那什么，歇好了就接着干啊，一会儿吃干饭。
林小满，你个灾星！昨儿个当众坏李仗的名声，今儿个我就替李正来教训教训你。教训我？王六，你上回被全村指着鼻子骂，还没长记性？把这破屋给我砸了！正好，我也想见见你们李正。走啊！赈灾粮这会儿不正在祠堂发吗？当着全村的面，我有几句话想当面问问他。去就去，李正有的是法子收拾你。嫌少，外边饿死的人多了去了，有的领就偷着乐吧。林小满，死了的灾星又活回来了，怎么命贱的不够，还想来搅赈灾的大事？朝廷这回拨下来的赈灾粮，按丁狗，一个人到底该发多少？册子上白纸黑字，一人半棱，朝廷就发这么些，爱领不领？你个灾星也配问朝廷的事儿？半棱，李仗，好大的手笔！那就把仓打开，当着全村的面一声一声数，发出去的加上仓里剩的，对不对得上朝廷拨下的数，一算便知。放肆！赈灾粮筐，岂是你个灾星说开就开的？急什么？让人把话说完。在下曾在县学帮闲，读过几卷赈灾则例，则例上写的明白。大灾之年，成丁日给米一升，负数减半。清河村再灿300余口，朝廷拨下的粮算也断不止一人半升。李正这半升，剩下的那些都去哪儿了？一升再测300多口，这数差了10倍不止。3年了，咱们把朝廷只发这么多当成天经地义，原来是被这老贼一瓢一瓢哄了整整3年，凭什么？我跟他一起数。这粮仓的账，本李正记得清清楚楚。清楚，那就开仓，当着全村的面对一对，数得对，我林小满登门给你磕头赔罪；数不对，克扣的每一粒粮都得给全村吐回来。住手！别脏了自己的手。我查了半月的赈灾探墨，账目断在县里，始终缺个能撬开的口子。这个女人替我撬开了第一道缝。这仓粮是证据，这人也是证据，留着交给查赈灾的上官。小满啊，是大娘瞎了眼，往日错怪你了。小满姐，往后你说咋办，咱就咋办。对，听小满姐的。小满姐，乡亲们，粮我帮你们要回来了，可光靠这一仓救命粮撑不了多久。开春谁想跟我种地，往后我让他年年有余粮。赈灾粮按丁口，一人一份，多一粒少一粒都当众过秤，谁也别想占便宜，谁也不许少拿。叮咚，声望突破，便利店已解锁新品土豆种主。土豆耐旱耐贫好养活还顶饱，在这3年颗粒无收的北京，这东西不是菜是命。小童，多少钱？你这回声望攒得足，额度涨到50文了，一板种薯20文。宿主，这门你可算摸住了。这一板种树是全村的活路，也是我翻身的第1桶金。可要让全村跟着种，没那么容易。不信呗，空口无凭，谁信你？那就不用他们信，我自己先种。等秋后抛出金山来，不用我喊，他们自己会抢着种。两眼朝上，间隔留足，埋太深不行，太浅也不行。沈燕，你既读过书，怎么不去考个功名，反倒在这荒村里挑粪？家道中落，盘缠使劲，走到哪儿算哪儿。走到哪儿算哪儿。读书人的洒脱，我不懂。却贼溜溜啊！相熟的？不是，是个来探路的贼，记着各家的门户，我叫他别再来了。宿主，你这短弓越看越不对劲吧？会被绿丽能一眼看穿贼，身手还不赖，哪像个讨水糊口的？我知道，可他能干活，护得住人，种子的秘密我又瞒得住，便宜不占，白不占，便宜作诱可真是刻进骨子里了。短弓爹爹，你尝尝，可甜啦！甜不甜？甜。娘说了，短弓爹爹干活卖力，是好人。既是好人，那就多干点活，别辜负了这声好人。王六，3更半夜毁人无路，这双手是不想要了。
宿主看见没？那一手擒拿利落很准，是战场上行礼才磨得出的杀伐功夫。你这短弓水深着呢。我看见了。夜里凉，姑娘早些歇息。沈燕，你这短弓钱我得给你涨涨了。为何？冲你今晚这一手，能干活还能打，这么好用的短弓，工钱不涨说不过去。那个好险，殿下方才那一手差点就漏了。要是叫那农妇看出殿下的底细，他早看出来了。那是图啥？抹层草木灰，是防切口沤烂。种子是根本，根本错了，后头再使劲也白搭。小满姐，这笼咋比寻常的高，沟也比寻常的深？起高笼，土松透气，存得住热，块茎才长得肥。开深沟是为排水，北境春天化雪，地里最忌瓮根。盖上这个保温保上，出苗能早10来天。这个被全村叫做灾星的女子，到底藏着多少秘密？丫丫朝上，朝上！这般重法，你从何处学来？书上看的。哪本书？一本你没见过的书。好好的口粮埋进旱地里，不是糟蹋吗？他那叫什么苗？能长出来才怪！嘘，小声点，人家可是敢掀李正桌的主。我看呐，这就是拿全村的口粮打水料，等着吧，出不了苗，看他怎么收场。快出来呀，快出来呀呀！小满姐，都10来天了，咋还没动静？沉住气，种宿桩法子对，地温够，出苗是迟早的事儿。小满姐，出苗了，真长出来了！奇苗壮苗，比我预想的还好。轻点儿，这是宝贝。1个、2个，好多个。这是我亲手种活的头一轧指望。我的老天，这真长出苗了！3年了，咱这死地里头一回见着绿色。这苗根壮叶厚，杆子实，是能结果能顶饱的好庄稼呀。老天爷这旱了3年的死地，真让他种出活命的东西来了。周大爷使不得！该跪呀，闺女，你这是给全村续了一条命啊！乡亲们，别跪我，我不是什么神仙，救不了谁。能救命的是这土豆，它耐旱高产，旱地里也活得下，只要肯法子种，家家都种得出来。来找我，种属我出，法子我教。今年咱把这荒地种成粮仓。专属家种，我也种。先给我2碗试试。你再多要。大娘没别的谢你，这个你拿着垫垫。大娘粮您留着，等秋收咱吃自己种的。那袋来历不明的种子，那件他贴身藏着会发光的物事，他身上的谜没有变少，反而更多了。可我竟不那么想拆穿了。莫大哥，殿下他这是真打算在这儿扎根种地了？扎不扎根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殿下这趟查案，怕是要查出点别的东西来。啥别的东西啊？林小妈，叮咚，声望暴涨，便利店额度大幅提升。宿主，你这农神娘子的名头，怕是要压不住喽？压不住才好。清河村林小满，倒是个能生财的。去查清这林小满什么来路，那能高产的种子又是从哪儿弄来的？是。还有，清河村今年的粮，本官要定了。我看看。沈燕，坐。你来我这儿整整半个月了，讲好的工钱管饭，另算铜板，刨地、挑肥、护远，还帮着起笼下种。你数数，对不对？国库的银子与我是奏着上一串数目，可这35文是我一锄一担用这双手实实在在挣来的。莫大哥，殿下他在数铜板35文的工钱。那可是殿下呀！如今为了30文钱，在一江风破五里和一个农妇一枚对账，我要瞎了！莫大哥，你把我眼睛蒙上吧，我不能再看了。闭嘴，看着，殿下要历练，咱们做属下的，管好自己的舌头就成。可这也太……昨儿殿下挑分，今儿殿下数钱，这要是传回京里，被太傅知道了。闭嘴！再多说一句，不等回京，我先送你上路。怎么，嫌少？放心。我这买卖只会越做越大，往后地多了，活多了，你这工钱只涨不落。沈燕，你活干得好，人也靠得住，在我这儿，只要你想留，
就有你一口饭一份钱。只因为我活干的好，人靠得住，就许我一份安稳。多谢东家。哟，改口这么快，昨儿还端着读书人的架子，今儿东家叫得倒顺。拿人钱财。行，这东家我就当定了。往后你好好干，我这买卖越做越大，亏待不了你。爹爹，团团这孩子跟你还挺亲。对了，今儿晌午，阿和说村口来了个生面孔，骑着匹高头大马，在咱地头转悠了半晌，又走了。哦，看清是什么人了吗？没，许是哪个过路的货郎，管他呢。我这土豆还没熟，谁来也编不出话。高头大马生面孔，在地头转悠，县城那位动作比我想的还快。殿下，莫来看，朝廷拨下的赈灾粮到清河村已被克扣70%，往来自克扣的这些大头按月一车车往县城送，收粮的是县衙的人，账记的隐晦，用的是经手人才看得懂的暗记，可数目做不了假。山清河村一个村，3年流进县城的粮，就够养1支1000人的兵。一个村尚且如此，那整个北境几十上百个村，成千上万条被活活扼断的性命。属下查到了，那收粮的账房长事是州县令的内弟。州县令查赈灾的第一条大鱼浮上来了，要不要属下今夜就摸进县衙，取了那本大账？不必，州县令不过是条线上的蚂蚱，真正的大鱼还在他后头。今夜打草惊蛇，只会让后头那些吃人的东西缩回更深的泥里去。35文，搁着剪子，粮却沉。小满姐，这秧子都蔫了黄了，是不是不成了？不是蔫了，是秧枯属熟，地底下的东西长成了。明儿一早开挖，把家里的筐篓麻袋能装粮的家伙事儿全备上。一株竟坠着这么多，呀，好大好多！称，当着大伙儿的面称。一株3斤6两，3斤6两一株。那1亩地得刨出多少？这土豆1亩地少说2000斤。有粮了，咱有粮了！孩子他娘啊，咱一家饿不死了。闺女，不，农神娘子，你是咱清河村的活菩萨，是老天爷给咱送来的农神娘子啊！农神娘子，农神娘子！乡亲们，我说过，我不是神，也不是什么菩萨，能让咱吃饱的不是我，是这土豆，是你们自己这双手一锄一锄刨出来的。往后这些东西你们自己也种得出来，省下给神婆的香火钱，攒着买种薯，这才是能揣进兜里的实在。对，听农神娘子，往后咱跟着农神娘娘，把这荒村种成粮仓。他身上的疑团，好像被另一种从未有过的情绪慢慢盖了过去。清河村丰收的消息瞒不住，一个连赈灾粮都敢克扣的贪官，会如何对付这满村粮食？叮咚，声望暴涨突破，便利店额度提升至500文，新解锁辣椒身家过物资及一批趁手的2种农具。宿主，你这是要发大财的节奏啊！土豆解了燃眉之急，让全村活下来，可要真正把日子过起来，把家底攒厚，光有粮还不够。小桶，下一步该轮到辣椒了。发什么呆？这样的日子，若北京处处都有，该多好！会有的，一个村能吃饱，10个村、100个村，早晚也都能。回大人，清河村的土豆今日开了挖，1亩地2000斤，满村满仓堆得冒尖儿。2000千斤，好一个清河村，好一个会下金蛋的母鸡。传我的话，今年的秋税，清河村加30%。土豆管饱，辣椒管钱，要把日子真正过起来，光有粮不够，还得有能换成银子的东西。我的娘啊，这味儿香，真香！小满姐，这就是那红果果做的。是辣，可这辣的舒坦。就这饭，
我能多吃3碗。短工爹爹又要哭鼻子啦！没有，小满姐，这酱咋熬才不坏？火候是关键，火大发苦，火小不香，得守着灶，一刻不停的搅。到了火候，趁热装坛，坛口焦层滚油封死，存1年半载都不坏。想挣钱的都来我这儿做工。剁椒熬酱装坛封口，按活计钱，多劳多得，日结不拖欠。手脚干净肯下力气的，我另给分红。我来，我手快，小满意了，我挣多钱，这活长也算他一个。农神娘子，我有的是力气，挑担扛坛都成。你剁快点，今儿多剁1筐，上午就多分2文。听说了没？小满姐说了，手脚干净的，年底还有分红。我这条老命是农神娘子给捡回来的，多干点算个啥？莫大哥，殿下他如今又兼职当货郎了，赶着车卖辣椒酱。闭嘴！我这庆兴京城离得远，没人瞧见。这叫什么辣椒酱？好东西啊！这大冷的天，客人就着这个，1碗饭能吃出1身汗，浑身舒坦。要了，有多少我要多少。林娘子，这批货我全包了，价钱好商量。货不愁卖，价就这个价，要么按规矩来，要么请便。东家，县城里你这辣椒酱眼下是独一份，可财帛动人心，盯上他的怕是不止那些买卖人。你是说县里那位？我又不傻，这么大一柱财堆在一个没根没底的村子里，早晚有人来惦记。来就来，方子在我自己脑子里，地是我一锄头一锄头种的。真到了那一步，我有的是法子，叫他们偷鸡不成蚀把米。有我在。你说啥？没什么，我去把新到的坛子搬进来。咱娃不能再当睁眼瞎了，这束绣算我1份。农神娘子，李小满饶转。奉州县令之令，清河村金岁秋税加征3成。另，这辣椒酱已详系本县独有之力，即日起收归县衙统管。谁是那个农神娘子？我就是。县太爷的人大老远跑一趟，是想尝尝我这辣椒酱到底有多辣。放肆！州县令的政令是你一个村妇能顶撞的？加税3成收缴方子都是县衙的规矩，识相的，把将方子交出来，如数你个补上税银。抗税，师爷这话可说法。朝廷田赋税制几成几厘，律法上写的明明白白。谁敢知在定额之外私加1分，那叫横征暴戳，是要摘乌纱下大狱的。州县令要额外硬加3成。师爷，是安在我头上，还是安在你家县太爷头上？好一张利嘴！好东西，小娘子，本官也不为难你。你一个妇道人家，守着这么大一柱财，是不是祸害了？说方子交给县衙，作坊本官替你照看。县太爷这是看上我这辣椒酱了？什么看上不看上？本官是为你好。你一个来历不明的妇道人家，凭空种出亩产2000斤的怪粮里，扣顶妖术或种乱农的帽子下来，到那时候，本官想保你，怕也难喽。县太爷，睁大眼睛看清楚，这是辣椒，这是土豆，都是海外番邦早有的寻常庄稼。它能高产，是因为会挑种，会施肥，会侍农，是实打实的农桑之术，不是什么妖法。乡亲们，别自己吓自己，哪来的妖粮？同一颗种子，会伺候能泡1大筐，不会伺候的泡2鸽子蛋。差的是人手，不是妖法。能填饱肚子的是宝贝，不是妖孽。对，我种了1辈子地，这苗这果我认的就是顶好的庄稼，哪来的什么妖法？是啊，敬酒不吃吃罚酒。来人，查封作坊，把这妖言惑众的女子给本官拿下。这位又是何人？回大人，在下是林娘子雇的账房，管着作坊的进出账目。说到账目，在下前些日子替东家往县城送货，倒是无意间听说了些别的账。哦，什么账？比如清河村这3年的赈灾粮被前任李正克扣了7成，一车一车送在县城。收粮的坊长是大人的内弟，这笔账大人可还记得？一村的赈灾粮是摊没，整个北京几十上百个村的赈灾粮呢。这笔账要是捅到京里，捅到御前，大人觉得是查封一个小作坊紧，还是保住自己脖子上这颗脑袋要紧？到底是谁？误会，都是误会。本官不过是来巡查民情，清河村百姓安居乐业，好，很好啊。方才那加税收方子是本官一时口误，做不得数，回县衙。农神娘子威武，把县太爷都给顶回去了。祖坟冒青烟喽！咱村出了个连县太爷都治不了的农神娘子。沈燕，一个账房先生张口律法税注，闭口县令内地的赃账，3言2语就吓退一个7品县令。你这短工可真是深藏不露啊！东家过奖，
不过是送货时多长了个心眼儿，听了些闲话。闲话？行，你这心眼儿长得好，工钱我再给你涨涨。他明明看出了什么，却什么也不点破。他在护着我。一个乡野账房都知道脏粮隐秘，清河村的水深不见底。800里加急送节度使府，就说清河村出了个能生金的农神娘子，还窝着个来历不明的能人。是。识相的把辣椒酱方子交出来，再把这半年赚的银钱留下，今儿个就当没见过你们。方子在我脑子里，银钱在村里，你们杀了我，什么都得不到。那可不一定，打断你几根骨头，看你交不交。你们主子给了多少钱，敢在光天化日之下买凶杀人？少废话，动手！守住团团，别上前！上！一起上，宰了他！陈烨！爹爹流血了，爹爹别死！团团要爹爹！爹爹没事。少丞相都生成这样了，疼不疼？不疼，你没事就好。这些伤不是账房先生或落魄书生该有的。沈燕，你到底是谁？是个愿意为你挡刀的人。眼下，这个答案够吗？油嘴滑舌，回去得好好养伤，工钱照发，要钱我出。爹爹不许死，爹爹要陪团团长大。团团乖，你爹爹命硬，死不了。爹爹答应你，陪你长大。一颗在权谋与刀光里冷了多年的心，被这一大一小捂得发烫。州县县令，殿下为护那女子受了伤，这笔账记下，但先别动。我要的是他身后那条更大的鱼。这一刀挨得值。密信，此女留着有用。伤都没好，下什么地？不碍事。爹吃，团团团分你一半。沈岩，沈岩，沈岩！凉，北京的凉，不能。伤口发炎，高烧上来了。查账，穆妃。娘，爹爹怎么了？爹爹是不是要……别瞎说，你爹爹命硬，死不了。方圆几十里连个像样郎中都没有，怎么办？不行，得请郎中。什么人？殿下，殿下您怎么样？都怪属下，属下早就该遭仙神的。殿下，沈燕是殿下皇子。短弓爹爹。宿主，我好像早提醒过你，这短弓不简单。
你现在说这个有用吗？你们说他是殿下，哪门子的殿下？姑娘，求您救救殿下！你要什么？我们闭嘴！废话少说，他现在是皇子还是玉皇大帝，都得先给我活着。去把灶上的水烧滚，多备干净布巾。你们随身带着伤药没有？金疮的、退热的，全给我拿出来。是。团团不哭，团团要救爹爹。父皇，那些粮是拿人命换的。他不是来避祸的落魄皇子，他揣着天大的事，隐姓埋名查到了北境。沈烟，撑住！你不是要护着我，护着团团吗？你倒是给我撑住啊！小满，我别说话，你先养伤，那些话等你好利索了，咱们再算。我把一个皇子当牛使，让他刨地、挑粪、搬酱坛，还给他发35文工钱。一个皇子为什么要在这穷乡僻壤装了近1年的短工？娘，那2个叔叔为啥管爹爹叫殿下呀？娘也想知道，你这个短工爹爹到底是来干什么的？听行村那个农神娘子种出的高产怪粮，根本不是什么农术，是妖术。听说他夜里对着地脉念咒，拿邪法催粮，早晚要给周钻招来大祸。是妖术，准是清河村的妖女招来的。不要邪性，这才吃了几天饱饭，报应就来了。妖女出来！王家好端端的牛一夜就没了，都是这红果果招的祟。再不烧了妖种，给土地神磕头谢罪，下一个是谁家可就说不准了。当家的，那要真是妖术招的祸，可咋整？咱要不要也劝劝农神娘子，把那刘神婆，好久不见，上回浮水的账还没跟你算，这回又来装神弄鬼了。你少血口喷人！王家的牛是不是你的妖术害死的？你敢去看吗？看就看。过来看，牛料受了潮，发了霉，霉里生出的毒，牲口吃了，轻则拉稀，重则口鼻饮血而猝死。再看这个，是断肠草的籽混进了草料里，这牛是中毒死的，跟妖术半个同关系都没有。真是没料，还掺了断肠草。我说这牛怎么死得这么急？就算牛不是他那妖粮，吃了照样要遭报应。那红通的蜡物，分明是邪祟之象。想买这是。团团，过来。娘做的可好吃啦，来尝尝。我林小满和我儿子天天吃，顿顿吃，吃了大半年。你们看哪个遭报应了？又香又糯。光说没用，我带你们看一样东西。这2块地，同样的土豆种主，同一天下的地，浇一样的水，晒一样的太阳，唯一不同的是，这一块我按选种、深耕、施肥的法子精心侍弄，那一块我特意留着，像从前那样随手撒下去，不管不问。看清楚了，同样的种子，同样的天，一块金山，一块荒草，差的不是什么妖法神通，差的是会种还是不会种。我种的不是妖粮，是学问，是挑种、堆肥、深耕、防虫的农桑之术。这法子我教过全村，谁学谁得。你们要真信邪，就去问问跟我学了种法，今年家家囤满粮的清河村人，他们招来报应了没有？同样的种，同样的天，可不就是人家会种，咱不会种？龙神娘子说的对，我种了一辈子地，今年头一回靠她的法子囤了满仓粮。这要是妖术，我求老天爷多给我几分这样的妖术。就是刘神婆，一次符水，一次妖术，回回都是你带头。我倒好奇，是谁给你的胆子，又是谁许了你的好处，让你3番5次来坏我的名声？农神娘子，俺们也想跟您学种土豆，您看，想学行啊，只要肯下力气，我这法子谁学谁会。一个刘神婆煽动不了这么大的阵仗，这谣言起得蹊跷，散得又快，背后推手来头不小。周县令明着抢不成，就来阴的坏我名声，软刀子割不倒我。你说他后头那位，下一步会不会就该动真格的了？便利店额度提升1000文，新解锁棉花种、红薯种主、宿主，格局打开，要起飞了呀！棉花、红薯，这又是啥宝贝？浑身是宝，快根当粮，甜糯顶饱，磨成粉能做粉条、粉皮，存的久，卖的钱，藤叶能当菜，能喂猪，一亩红薯顶好几亩麦子，再贫的坡地都能活。好家伙，你这是要把北京荒坡全变成粮仓啊！土豆管饱，红薯救荒，辣椒换钱，再加棉花御寒，这盘棋我摆开了。棉、树、暖、处，
这北境几百个村，几十万口人，年年都有人冻死饿死。我林小满偏要让这北境再没有一个人冻死饿死。这些干草既能取暖渐变，开春后还能沤成肥料。活了60年，头一回不怕这北境的冬天了。土豆怎么选种，红薯怎么育苗，暖棚怎么搭，你们学会了，就分头往各村去教。小满姐，这法子是咱的命根子，教会了别村，咱不就……咱一村吃饱是吃饱，可北境还有几十万张嘴，年年在挨饿受冻，村的粮仓填不满一境的肚子。只有家家都会种，村村都有粮，这北境的冬天才算真的过去了。这活面子拎得方巾贵出去，倒显得我们这些靠粮过活的人家不地道。不如方子和种薯往后由我钱家统一收了，再分卖给各村。钱老爷只想把活命的种子做成杀人的刀，我把种薯白送，把法子白教，就一个理，让人人都活得下去。谁想拿他囤资居集，盘剥乡邻？这北的地种什么，怎么卖，轮不到你钱家说了算。龙神娘子，别笑嘛。嘿嘿，娘，看团团揪的好不好？活了半辈子，头回知道冬天也能有这一口鲜。大冬天的，这棚里咋还长着菜？太神了！小满姐这是把春天搬进屋里了。这不是神仙法术，是火强温油脂透光，是人的巧思，不是天的恩赐。这法子我也教你们，来年开春，家家搭一个。殿下，那条线查清了，将周县令背后收赃粮的一层层往上，最终都会向北境节度使府。赵怀山，一个连朝廷都要让3分、手握重兵的人，他吞的不止几个村的粮，是整个北境。他越出挑，就越会挡了那位的道。你想让整个北境过冬，这个念头很大，大到不像一个只想守着一村一屋的农妇。那又如何？想得大，才做得大。我信你能做到。若这北京真有一日，家家有粮，户户有棉，那才是我最想要的太平。娘，村口来了好多骑大马的兵。能在这个时候大摇大摆开进清河村的兵，只会是替一个人来的。节度使的手终于伸过来了。你就是那个农神娘子林小满。节度使大人有令，清河村所产高产之蜡之力皆系祥瑞，即日起尽数征入节度使府。令大人久闻农神娘子之名，特请你随本官往府上一训。农神娘子，这回来的不是县太爷那号人物，咱惹不起啊！人，我也哪儿都不去。校尉大人，请回吧。哼，敬酒不吃。来人！节度使要征粮，要请人，可有朝廷公文？还是说，只凭他节度使一人的私令？大胆！你是何人？也敢过问节度使府的事？哼！好得很，这清河村的水深得很呐！你们等着，本官这就回禀大人。沈烟，不，我现在该叫你什么？殿下。你在我这破土屋里装了近1年的短工，刨地挑粪，被我使唤，被团团喊爹，你图什么？我这一村的粮，我的方子，是不是从一开始就在你的算计里？我骗了你，这一点我认。为了不打草惊蛇，我一路乔装成落魄书生，隐姓埋名。到清河村时，起初确实因你来历不明的高产种子起了疑，想查你。这一点我也不瞒你。可是后来的每一件事都不是装的，替你挑粪，帮你打脸，为你挡那一刀，我护你，护团团，护这一村人，从来不是为了查案。我自小就是殿下，是刀，是谁见了都得跪的贵人。到你这破屋里，头一回有人只拿我当个能挑水能刨地的人。我嘴上总说要护天下太平，可太平到底什么样，我是在你这屋里才头一回看真知了。所以你要罚要打我都受着，只求你别把我当外人。静一静。爹爹，
那些凶巴巴的兵走了吗？他们没欺负娘吧？爹爹，你别再受伤了，团团害怕。不怕，有爹爹在。爹爹最厉害了，爹爹要一直跟娘和团团在一起。你骗了我的身份，可你挑的粪、挡的刀、护的这一村人是真的，这些我认。但是，别指望我一下子就当没事人，这笔账我记着。想让我消气儿，往后拿真心慢慢还。好，林小满，谢谢你愿意再信我一次。谁信你了？先说好，敢再骗我，把你这只殿下重新塞回去挑大粪。笑什么笑？记着你今天的话就行。好，往后拿真心慢慢还。殿下，那校尉回去必会如实禀报。节度使若知晓您在此，以他手握的重兵盘踞北境的根基，只凭皇子二字，怕是压不住他。一个远在京城，在北境无兵无权的微服皇子，护得住一村百姓一时，护不住一世。要真正掰倒节度使，护住这一村人，护住他。那张藏了许久的底牌，到了不得不亮的时候。节度使大人，给过脸面了。龙神娘子，粮交出来，人跟本将走。再敢啰嗦，这清河村鸡犬不留。小曼姐，这可咋办啊？哼，你算什么东西，也敢？莫。本宫萧承业，当朝太子，奉旨监国摄政。沈燕不过是本宫微服查案时随手起的一个化名。10年前挂帅北境平北狄之乱，阵前斩敌收的镇北王，也是本宫。是战神殿下，参见殿下，参见太子殿下，参见战神殿下。末将铁鹰参见殿下。末将不知殿下驾临，冲撞天颜，罪该万死。太子、摄政、战神，我使唤的不是一个皇子，我把大钱半壁江山称长工使唤了近1年。宿主，你使唤了近1年，还嫌人家挑粪慢的短工，是当朝太子镇北战神监国摄政王。我知道了，你别说。我就想确认一下，你是不是把大钱半壁江山当长工使唤了整近1年？闭嘴！铁鹰，末将山。回去告诉我张末长官在。3年间，他吞下的每一石赈灾粮，饿死的每一条人命，桩桩件件都记在本宫的账上。传本宫令，节度使启赵怀山停职差，他若是识相，便自负戴罪。他若敢反，本宫便依大前律取他首级，告慰近3年来无辜受累的10万百姓。末将遵命。林小满，爹爹，那些人为啥都给你跪下呀？爹爹是大官吗？那爹爹还回不回家吃饭啦？回。爹爹哪儿都不去。爹爹的家就在这儿。太子，战神，摄政，完了，全完了。自负戴罪。我赵怀山手握北京数万雄兵盘踞经营10余年，说都是个死，反了！点齐兵马，趁朝廷援兵未到，本帅亲自去清河村取那太子的项上人头。殿下，赵怀山反了，他连夜点齐北境驻军，足3万铁骑，已开出大营，直扑清河村。赵怀山要趁朝廷援军未到，先杀殿下，毁尸灭迹，再以太子包庇北境，边军哗变为名，反出关外。他要的是殿下的命和清河村满村的活口。都听见了。林小满，天亮之前，你带上团团，带上愿意走的村民，从后山小路离开北境。我会护送你们，越远越好。这里不是你该赔命的地方，我送不了你一世安稳。至少这一次，让我送你离开这个死局。这清河村是我一锄头一锄从死地里种活的，这一村人是我看着他们啃树被当死人退埋，一口一口吃饱穿上棉衣的。你让我丢下他们自己跑？沈燕，我林小满做不出这种事。要活，咱们一块儿想法子活；真活不成，那就一块儿死。这北境是你想护的太平，这村子是我想守的家。这一回，
我跟你并肩。糊涂！3万铁骑不是儿戏，就凭10几个暗卫，一座没有城墙的村子。谁说只有10几个暗卫，一座破村子？你别忘了，我手里有别人没有的东西。其一，清河村3面环山，只有村口一条道能过大军，这是地利，一夫当关。其二，我有满仓存粮，满村人心，还有你一位战神，咱们守得住几日？其三，也是最要紧的，我有能到3万大军寸步难行的奇物，漫山遍野的辣椒和便利里的物资。好，那这一回我们并肩。乡亲们，我不瞒你们反了，节度使3万大军天亮之前就到清河村，要大难临头了。现在就从后山小路走，我绝不拦，也绝不怪谁。农神娘子，我这把老骨头3年就该饿死在村里了，是你给了我一条命，1碗饱饭。这条捡来的命要走，我都嫌他跑得慢。这村子我不走，我也不走。农祥子救了咱全村，如今他有难，咱当缩头乌龟跑了，还算个人？团团也不走，团团要跟娘、跟爹爹一起打坏人。怕吗？怕，但更怕守不住这个好不容易才种出来的家。你呢？战神殿下也会怕？从前不怕，如今却怕了。怕什么？怕护不住想护的人。又油嘴滑舌。这一回，我说真的，林小满，不管结局如何，你和团团，我拿命护着，我拿命。我不要你拿命护，我要你活着，陪我和团团把满山辣椒种成一片红海。好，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。中山夕阳外，落笔轻我从，只敢问春风如何。萧承言，你查了本帅3年，本帅认了。可你孤身犯险，跑到这鸟不拉屎的破村子里。今天，这就是你的死地！交出赈灾账册，引警救路。本帅或可留你个全尸，也免了这满村百姓给你陪葬。赵怀山，你贪墨赈灾粮3年，欺压北境10万百姓，如今又举兵谋反。今日，本宫便在此替那10万冤魂会一会你。好，好得很，给本帅攻，踏平这破村，鸡犬不留。桃花都吹落，春秋都吹落，最动情是梦中那一刻。长山长漂泊，负心负作客。沈爷，滚油见了底，乱石也快用尽了。我知道，退下去的不过是3万大军的一个零头。这么耗下去，清河村撑不过今日。这一次，我身后护着的不只是城池疆土，还有清河村和他。清河村的百姓们，听着，本帅要的只是萧承远和那妖女林小马2个人，只要你们把他们绑了送出村来，本帅饶你们不死，否则破村之日，玉石俱焚，鸡犬不留。乡亲们，若真到了那一步，我……农神娘子，你别说了。赵怀山，你个畜生！俺们这一村人的命，3年前就该来饿死了。是农神娘子一口口饭，把俺们从阎王爷手里抢回来的。你要俺们拿他的命换活路？俺呸！你要杀，就先踏过俺赵老川这把老骨头。来呀，踏过俺的，还有俺的。是娘子救了咱全村，咱不是忘恩负义的畜生。我一锄头一锄头种下的，从来不只是粮食，
是人心，是恩义，是乱世里最金贵的东西。都起来，谁也不许跪！咱清河村的人，饿肚子的时候都没跪过，今天更不能跪着把命送给这帮狗贼！我林小满向你们保证，这一村人一个都不能少，咱们一起活着看看这帮反贼伏法的那一天！我以性命担保。传令，攻城，压上去！部署投石车，火攻箭，破村而入。硬扛不住了，是时候把压箱箱底的奇物拿出来了。当前额度不足，宿主，你面对的是3万大军，这点声望攒的家底真不够看啊！一点点攒起来的额度，面对3万且击，像往燎原大火里泼一瓢水，小童就没有能一口气退敌的东西。便利店卖的是过日子的物价，不是杀人的军械。就算有，你这点额度也买不起。撒上去，盖住火头！真正的底牌不在这方寸屏幕里，在那儿，硬拼不过，求援远水难救。咱们唯一的活路是里应外合。清河村3面环山，只有村口一条道能过大军，能守。我有办法叫他们寸步难行。什么办法？辣椒，满山辣椒磨成粉，御风扬起，催泪呛肺迷眼。人一旦沾上，涕泪横流，睁不开眼，喘不上气。这就是我他们备的一份见面礼。让赵怀山和他的兵闻所未闻，防不胜防。难怪当日在祠堂你说能让人吃饱的是学问，今日我才知道，你这一肚子学问能让人吃饱，也能叫所向披靡。我来守，可光守是守不出活路的。想要打退他们，外头得靠你。赵怀山的3万兵，大半是被他裹挟的北境子弟。这些人的父兄，多半是当年随本宫血战北狄的旧部，他们未必真心愿为一个反贼卖命。只要咱们拖住赵怀山，拖到他后院起火，他这3万乌合之众不攻自乱。那就拖到大雪封山，拖到旧部反戈，拖到朝廷大军压境。莫影，你们率死士趁夜突围，一路去北境军忠于本宫的旧部大营，持此金印，小以大义，策反反戈。内用辣椒拖住赵怀氏，外有旧部反戈朝廷驰援，里应外合，方有一线生机。辣椒粉扩散之后不分敌友，咱们自己人行动前，先用这个捂住口鼻，护住双眼。最后的底牌，这一局压得值得。还在想什么？在想，要是能活着，看到这满山辣椒磨成粉卖成钱，家家不挨饿，那该多好。林小满，之前我瞒你身份是我不对，这些日子你带我身份我都受着，但有一句话我今夜必须说，不管我是短工还是太子，管今夜过后是死是活，从你把我拉库那天起，我就没打算从你和团团身边挪样。活着回来，我还等着你陪我和团团把这满山的辣椒种成一片红海。好，活着回来。喂，大战当前，你俩就当我这不存在是吧？闭嘴！走吧，该给赵怀山的3万大军备一份见面礼了。殿下，殿下，时辰到了。捂好鼻子，别被辣哭哦。
小满姐，这么多兵，咱挡得住吗？挡得住。都把面巾捂严实，没我的令，谁也不许撒粉。农神娘子，真就靠这些红面面，那可是3万带甲的兵。带甲的兵也长眼睛鼻子，你们只管记着，我说撒再撒，我不发话，谁也不许露头。好，老天都帮咱们。农神娘子，撒吧，他们上来了。再等等，风会替咱们把这份大礼送得更远些。太子孤军困守，援兵未到，传令总攻。天亮之前，本帅要这清河村鸡犬不留。赵怀山想屠村，那就让这满山辣椒和这一场将落不落的大雪做他们葬身之地。来吧，就是现在，放！我的眼睛，什么妖法？鼻子、嗓子像着了火，睁不开眼了，撤呀！不许退！区一把红面，也配叫尔等溃逃？给本帅冲进去！冲！大帅，那红雾邪门，弟兄们睁不开眼啊！你们瞧见没？这帮兵将叫咱娘子一把辣椒粉治退了。谁还敢说咱小满姐不好？龙神娘子威武！龙神娘子威武！别高兴得太早，沈燕，上！不赢！随我取中军旗手。是。哪儿来的野人，敢闯中军？挡路者死。殿下，中军就在前头，取了传令旗，断了他的号令。这3万人就是一盘散沙。传令啊！什么鬼地方？怎么遍地是兵？别滥杀，把倒地的捆了，缴械。咱要的是退敌。娘子，这些兵真不杀？他们也是被逼的，等候交给殿下发落。有坏人！后山有坏人摸上来了！青壮都去村口了，咱这儿……快，把我娘育苗的油纸铺到坡上去！三堂哥，撒了辣椒面，他们要还冲上来咋办？坏人睁不开眼，咱就扯着嗓子喊人！快！这里头好拿，摸进去，抓了太子的家眷做人质，大帅重重有赏。我的怎么回事？娘，我把坏人辣哭了。好小子，真厉害。那当然，我可是农神娘子的儿子。营里早传遍了，那短弓就是战神殿下，咱这是在造反呢。我娘还在家等我，我不想。战神殿下在上，末将受降。站住！都给我站住！后退者斩！本帅就不信一群泥腿子还能翻了天。成了，拖住了，就看漠河影那边能不能把援军搬来。沈岩，那是北境军的旗，他们持本宫金印去搬的旧部。那旗号不是本帅的兵，是谁？哪来的兵？末将秦略率镇北旧部前来护驾，参见太子殿下。你们敢背叛本帅！赵怀山，你的路走到头了。节度使赵怀山贪灭北境境赈灾粮3年，中饱私囊，致使北境恶殍遍野，受害人数逾10万。今又勾结党羽，举兵金村，围攻村镇，伤害无辜，桩桩件件，罪证确凿。你可认罪？殿下，我为北境戍边10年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。那些粮，不过是拿10万个家庭生活用度，填你的私囊。本宫查你半年，清河村粮仓里藏着你3年来克扣赈灾粮的铁证，你府上的暗账，你与京中党的往来书信，也早已落入本宫之手。你以为天高皇帝远，便可肆意鱼肉北境百姓，却忘了
头顶3尺有青天。这世上从没有永远瞒得住的罪。殿下，草民要状告赵怀山。3年前，朝廷赈灾粮一层层被他克扣，到咱清河村实不存疑。草民的老伴儿，草民的小孙子，就是那一年活活饿死的。我也要告他，我一家5口饿没了3口，还有我儿子才8岁。我爹去县里讨说法，一去就再没回来。我男人去县里替全村讨被克扣的赈灾粮，人去了就再没回来。官府说他失足落水，可谁不知道他是这些狗官让他再也没办法开口了。青天大老爷，求您了，您可要给咱们做主啊！乡亲们的账，本勾记下。这笔债，今日本替你们一并讨回来。证据确凿，民怨沸腾，节度使赵怀山谋逆贪墨，罪不容诛，押解回京，明正平刑。党羽、县令周文远及一干贪墨附逆之徒一并所拿，听候发落。传本宫令，开官仓赈济灾民，彻查积弊，归还百姓应得之粮。从今日起，这北境再不许有一个人挨饿。殿下千岁，谢谢龙神娘子。殿下，大功告成，可喜可贺。林小满，北京的案子已结，我该回京复命了。那殿下一路顺风。可回京之前，我还有一件事，一件比这满北京的江山都更要紧的事要办。什么事儿？太子萧承言监国摄政，待天子论功行赏，守孤村退盘军的清河村居民人人有赏，青壮抚恤，伤者后养，阵亡者立碑。清河村林氏小满献活命之灵种，受救荒之农术，救北境百姓。又于叛军围村之际，死守孤村，智退敌军，功在社稷，特此封号农神娘子，赏诰命，良田百顷，着其令种，暖棚重法，推行北境全境，设农事教息，惠及万民。农神娘子，咱清河村的农神娘子受朝廷册封了。我早说了吧，咱农神娘子有真本事。我的儿啊，娘可算找着你了！你个没良心的，发达了也不知道回来看看爹娘。闺女，大娘这些年也是苦啊，如今你出息了，可不能忘了本儿。是不是要先给爹娘制作宅子，再拨点银钱？认亲？好啊，那我先问一句：3年前我饿得晕死过去，被当死人拖去乱葬岗的那天，爹娘你们在哪？为换半袋烤米，把7岁的扔进王家，身后10几年不闻不问。如今我封了诰命，你们倒想起我这个亲闺女了。我们也是没办法。没办法？那你们现在是有办法吗？呸！当年为半袋糙米把亲闺女扔进王家的就是他们。闺女病得快死了，你们一次都没露过面，如今倒来认亲了。把这2位贵客请出去。我林小满的爹喵，早在我被扔进王家那天就死了。小满啊，当年在我们王家是我们没护住你，让你受了苦，我们不求别的，就想来给你赔个不是。当年的事过去了，我不计较，但王家和我本就没什么情分。二老回去吧，往后各过各的。农神娘子，我该死！当年是我瞎了狗眼，把您拖去乱葬岗。您大人有大量，饶了我这条贱命吧！当年是俺们有眼无珠。起来吧，我不是要你们跪，我只想让你们知道，这世上从没有什么天生的灾星。当年你们眼里的灾星，能重活你们，能守住这村子。往后再看人，别光用那张嘴，多用你们的脑子和良心。赏的这些良田，大半划出来，先做育种试验田，再把农事教习办起来。各村挑机灵肯干的来学，学种土豆、数棉花，学搭暖棚，学成了回去一个教一村。小满姐，你这是要把全北境都教会啊？正是，我一个人种不过来，要是家家都会种，这北境的冬天就再冻不死、饿不死一个人了。都安排妥当了。就等开春大干一场。
林小满，我该回京了。殿下，一路顺风。还记得我说过的，还有一件比北境江山更要紧的事要办吗？到底是什么？林小满，我沈燕，不，萧承燕，此生只想娶你一人为妻。你可愿意？天哪！太子殿下跪下了！爹爹跪着干啥呀？你可愿意？沈燕，我使唤了近1年的短工，如今要娶我了。是。要进我林小软的门，太子也好，战神也罢，该下地下地，该挑水挑水，我这儿可不养闲人。好，听东家的。龙神娘子答应了，咱龙神娘子要当太子妃喽！那我是不是要当小皇子啦？你个小机灵鬼！是。从今往后，你就是我萧承衍的儿子，谁也抢不走。殿下，不，姑爷，咱龙神娘子往后就托付给你了。你要敢负了她，咱清河村第一个不答应。赵大爷放心，也请大家见证，此生此世，我萧承衍绝不负她。你刻的，一时找不着像样的信物，你既爱这辣椒，我便……堂堂太子，给我刻个木头辣椒当定情礼物，行，我收下。这可比金的、玉的都金贵。沈燕，这清河村留得住你多久？我奉旨查案，案子了了，迟早要回京复命。那你放心，我答应过你的，活着回来陪你和团团把辣椒种成一片红海，这话我认。殿下，京中急报，陛下病危。太医院以下病危脉案，3皇子、5皇子及背后几家早已暗中调兵结党，待殿下监国的老太夫疾病卧床，再压不住几位皇子，朝局危如泥泞。摄政王印必须即刻回宫坐镇，迟则生变。父皇的病，太医怎么说？太医院已在预备后事了。传令，备马。本宫即刻启程。京城不比北京，那是龙潭虎穴，九重宫阙里每一步都是光。我此番回去要跟几位手足，跟他们背后盘根错节的势力争那把椅子，凶险于赵淮山10倍。我本想安顿好这里，再接你入京，可眼下我怕互不周全，你和团团留在清河村，或许更安稳。沈燕，当初3万大军压境我都没躲，如今你回京去趟浑水，我凭什么躲在村里干等消息？可京城的凶险，凶险我不怕，我怕的是你一个人在那吃人的地方，连个替你熬姜汤、陪在你身边、给你斗底的人都没有。带上我，京城的地我也能种，京城的账我也能算。你争你的皇位，我护我想护的人。好，我们一起。回王爷，太子已动身回京。他身边还带着个北京来的农妇和一个野孩子。哼，农妇，堂堂太子竟看上个乡下人，也好，多一个软肋，本王就多一条拿捏他的路子，传下去盯紧了。信号太弱，副主，京城那地方怕是不止一桩热闹。龙神娘子，你可得回来呀！这满村的地、满棚苗的苗还等着你呢。放心，农事叫嚣的法子我都留下了，2种阿和会馆，我去就回。这清河村是我的根，我跑不了。还有，俺还要等着姑爷娶你回来摆酒啊！忘不了。娘，京城好玩吗？好不好玩娘也不知道，但娘保证，咱们这一去，非把京城闹个天翻地覆。耶！团团帮娘，团团会撒辣椒面，辣 Q 坏人。